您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台电报道。台电为增加业外收入，积极推动资产活化。最近屏东区处就将位在市区的旧办公区出租给百货业者，改造为商城，吸引了不少知名品牌进驻，企图囊括年轻族群的消费习惯。十年租赁期间，台电预估可带来近2亿的租金收益，可谓是双赢的资产活化案。屏东18年来，由于太平洋百货的在地经营，为当地带来了商机与荣景。业者为了扩大商圈繁荣区域，因此租下了台电屏东区处比邻太平洋百货的旧办公区，期望以焕然一新的内外装修吸引更多的消费者。这个区块它关着以后，到晚上都暗着。那我们说3000都没办法连贯，我们起了这个3000以后，那我们一直现在第二个步骤就辅导附近的厂商，慢慢往这边靠近。你好，现在以前是我们的守卫室，哎，那它改装成餐馆，改到餐馆，哎，是。那我们这边走，那前面这里是停车场，那这一栋是我们的那个办公大楼，那我们早期的办公大楼，哎，是。过去屏东年轻族群为购买时下流行名品，常需远到高雄消费。为囊括年轻消费者的吃喝玩乐，业者不计成本吸引知名品牌进驻，但因受限于旧办公区面积，在整个招租过程中，业者与台电公司也有一段漫长的协商过程。那不能再扩建，因为我们怕影响我们的原来的建筑物的结构。那办公房舍呢，有分电务跟业务部门，所以分在两个地方。那公务的联系是非常不方便。那我们搬到新的大楼之后呢，是一个整体的应用，就在同一个地方，所以公务的联系方面就方便多了。那另外呢，新的房舍也比较宽敞明亮，那也是环境也比较开阔，那也是丽美化，所以大家搬过来就觉得说工作效率就提升了不少。那台电为积极推动资产活化，屏东区处旧办公区招租，除带来6000多万租金收益，每月增加100万元电费收入外，商圈长期经营，进而可活跃资产价值。建设屏东荣景外，活化旧有资产，可谓达到双赢效果。林佳慧、张志荣，屏东报道。这里是台电影音网，感谢您今天的收看，我们明天见。